这又是哪儿在炸着呢？南面。大家也不要杯弓蛇影。孟秘书长，这马上取消南迁的决定，太草率。政府是催着咱们南下，但是咱们有几千名师生呢，何况日本人轰炸到现在，也没见他进城来炸呀。只要别轻易像赵登禹他们，真的撕破脸对着干，日本人也不会一点斯文也不留啊！你讲的什么混账话？赵师长不惜以身许国，他已经做好了为了北平城而战死的决心。你居然还想着侵略者跟你讲斯文？军人为国而战是本分。不错，军人为国战死是本分。但我请问，在座的各位，我们的本分呢？日本人不是来做客，吃完就走。我们现在面临的是灭国之灾呀！何为灭国？它第一，灭的先是你的精神；第二，灭的才是人的身体。在座的各位，都是饱读诗书之人。历史上，那么多次杀族灭种之战，哪一回我们读书人可以独善其身的？我劝各位不要太天真了，以为日本人可以让大家再安安稳稳的读书育人，除非你们教给学生的是他们日本人的书。那周校长，你怎么说？我知道，在座的有些人会说我是投降主义，其实我的心里也是壮怀激烈。但是确保师生的安全是我的职责所在。在如此乱世，我只期能够尽可能多的争取撤离时间。我已经答应了日本学者冈山新一的要求，进行文化交流，请林文月教授今晚加一堂关于中国文化和日本文化融合研究课程。总要做一些姿态出来，才能有机会安全撤离。周校长，此事我认为不妥当。以我对林教授的了解，他是不会来讲这堂课的。讲这堂课是为了营造良好的氛围，为我们争取时间。唯有如此，南迁之事才能够从长计议呀。什么事情这么急啊？校长，燕西大学让日本人给炸了啊！教学楼、图书馆、宿舍全完了，校钟也被日本人给拖走了，说是要熔了做子弹。吴然，请文月今晚务必加这堂课。这是救学校于水火，取消南迁之事，诸项准备从现在开始。周校长，各位，今天晚上这堂课，我来想办法。海棠，日军进攻北平，我不能保证你跟海晨安全回家，跟我回杭州。什么？日军轰炸机马上就要到了，海晨也急需治疗，运输机上只有军医，你别回去，太危险了。不行。海晨跟你们走，我先回家。也好。张琪，李教官，带他上去。是。把他抬起来，轻点。醒醒，小兄弟，听得见我说话吗？坚持住，我们很快就到医院了。走。
洞31、2.14升空以后，指挥机场人员撤离，执行轰炸计划。我去清河机场，架动2次归队。记者评论。二哥，他不跟你去杭州吗？队长还有任务，王小姐快回家吧。全部都有，出发！瞄准机炮，投弹。听不清，大点声。南苑机场的复兴号被炸了。这倒也好，死无对证。主座，清河里飞机上的2箱货和仓库里的货怎么处理？冈山那个老东西，卢沟桥一乱就改了主意，不在杭州交易，要在北京交易。这2天你去清河把货处理一下，后天一早去这里交易。这回保证完成任务。老孟，你快去啊！海棠，你弟弟呢？都是我不好，没有照顾好海晨。他跟张姐去杭州了。我应该早点告诉你们他参军的，都是我们太任性了，怎么办？好了，没事啊，不着急，听爸爸说啊。女儿啊，你跟弟弟都长大了，早就该经经风雨，见见世面。他跟张琪一走挺好的，最起码我们知道他在哪儿，还有人关照他。现在这些事都不要想，你现在的任务就是跟你妈赶紧收拾家里的东西，不要带多啊，只带必要的。我们呀，马上就南下去杭州了，到时候你再去找海晨。我们也要去杭州啊？对啊。那这房子咱得找人看着吧？孩子养的猫能带吗？你说马上，那要带什么不带什么呀？我刚给海棠扯了块布，要给她做新衣服的，那得带着。老孟，你最喜欢的那几套茶具得带着啊！带得带。海棠，你记住了，如果爸爸明天不回来，你到了杭州照顾好妈妈，把弟弟找回来。你们不跟我们一起去吗？哎呀，爸爸要去趟林婆婆家，天大的事儿。哦，如果我赶不上跟你们一块儿走，我跟老林在杭州跟你们会合啊。哎，你都2顿没吃了，吃完再去吧。哎呀，你怎么这辈子拎不清楚轻重啊？就知道吃饭。哎呀，7年了，吴然，这个秘密我一直没跟你说起来，因为今天晚上我要去上那个公开课，万一我要是回不来了，懒山一个人是不可能完成靳教授留给他的大事情，所以我不得不说，7年以前，靳教授、懒山还有我，在安阳小屯发现了一张刻有铭文的巨大的甲骨。根据我们3人推断，这张龟甲是商王朝第22代君主武丁王时期留下来的东西。武丁甲。这张甲片的独特之处不仅在于大，而且它刻有不同的真人名，达6人之多。我们根据这个真人生活的真实年代，可以推断出阴历法。这块甲片太重要了，它可以带着我们达到3000多年前的那个岁月啊。文月啊，日本右翼
一直在质疑我国殷商这段历史是不是真实存在。你刚才说的这款甲片所传达出来的信息，恰恰是这段历史真实存在的佐证，学术价值太高了。所以啊，这场甲片一经出世，日本人马上就盯上了。我跟金教授之间有约定，他保存甲片的原件，而我这边他只给了我一张拓片，用于学术研究。但是时间长了以后，我也发现了一个问题：拓片毕竟是拓片，天干地支那些非常精细的刻画模糊了，极其细小的划痕也不清晰。所以，一旦到这本书我写完出版的时候，就必须要有真实的甲片，或者说更加细致准确的拓片，来辅助证明。就是说，金教授走之前，没有把这个甲片交给你。没有。我也觉得非常奇怪。我参加一个日本学者冈山信一他的学术研讨会，结果他在会上说，金教授把这张武丁甲交给了他，他会在1个月之内把真品公示出来。我当然不会相信他的鬼话，但是他的这番说辞，是不是很蹊跷？金教授绝对做不出这样的事。哦，是，他跟你说这个话，魏月，是不是这个冈山盯上你了？哎呀，我当时并没有太在意，但是我现在想想，让我去参加学术研讨会，应该是想从我这儿打探到一些武丁甲的信息。可是武丁甲，我这也没有任何的线索呀。如果这个武丁甲丢失了，那么我罪责难逃。我现在跟你讲这些，等于把你也拖下水了。所以我希望你得帮助我们，把这张甲片找回来。魏月，什么叫把我牵扯来呀？啊，国之文脉是你我的血脉啊！你跟金教授已经担负了7年，今天你把这么大的事告诉我，是我的荣幸。本来我都打算好了，我最近想去一趟南京石玉所，把石玉所里面存在的那些龟甲的拓片都复制一遍，都拿过来用于学术研究。可是今晚这堂公开课，我不知道自己还能不能回来。万一我要是回不来了，那么这张武丁甲的秘密，还有我的家人南山，还有钱英，拜托你了。不说了，我都懂。魏月啊，如果你要让我帮着找甲片的话，那拓片能不能让我看一眼啊？拓片在，你跟我来。哎，孟夫人，孟夫人，你怎么把我锁在里面了？把门打开啊！魏月啊，你今天就踏踏实实在家待着，别的事儿你什么都不要管啊！你把门打开，你放我出去！老孟，冈山是冲着我来的，你去也没有用。今天你去上课，你的腰弯得下去吗？弯不下去就是一死。我弯不下来，你难道就能弯吗？我孟无染这几年弯腰次数太多了，我不怕多这一次。孟无染，魏月，那武丁甲还有你我的家人，这一摊子麻烦事儿，我就托付给你了。你回来，开门啊！爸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妈让我给你送面，好像已经涂了。回家。老孟，康教授，你这是在做什么？海棠，你先回家，我马上回。康教授，我现在在行使复华大学国学院院长的职责，你今天把他看好了，哪儿都不许他去。
康教授，您是个识大体的人，你要知道，现在只有问月，才能完成《殷代历法考》这本书。你明白我的意思吗？我明白，你说的有道理。那好，明天呀，曾教授去杭州，你们一家人带上我太太跟海棠，跟他一起走。那晚上的课谁上？我也是复华大学的教授，今天晚上的课，我来上。孟无染此刻抱着必死的决心，奋笔疾书。他要重新走上讲台，他要直面侵略者，他要保护林问月这样的国之栋梁，他要用自己弯曲的身板书写一个文人的刚强。老婆，有人吗？谁在外面？把门打开。浅英，是你吗？浅英，爸爸，我在。浅英，孟伯伯走了没有？他已经去了。浅英，这个事情是这样的，今天晚上的课是应该爸爸去上的，但是孟伯伯现在替爸爸去上了，等于是爸爸应该承担的危险，孟伯伯在替爸爸承担，你懂吗？爸爸，可是我不想让你去，我想让你去送死。浅英，你觉得爸爸会死是吗？嗯。但是孟伯伯现在去了，他也会死，你懂吗？我们自己的危险不能让别人替我们来承担，这是最简单的道理。浅英，你懂吗？浅英，听我的，叫妈妈来拿钥匙，把门打开，快去啊！妈妈，懒山，懒山，你在门外。懒山，你怎么也那么不懂道理呢？这堂课是我的，我们不能让别人替我们来承担这种无妄之灾，你懂吗？如果老孟今天有个三长两短，我们该如何自处？你清楚我的为人，倘若他今天遭遇什么不测的话，我该怎么活下去？我的后半生怎么做人？懒山，把门打开啊！开门啊！懒山，快！蓝山，快！蓝山，我现在过去还来得及。我明白，南宁市一所那边，我会亲自去他家过。好。蓝山，你是懂我的。今天的这堂课，我得去啊！爸爸，浅英，记住，做人应该是清清白白的。今天晚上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要听妈妈的话。千叶，妈妈，他这个人，拿清白看给自己的命当中。
海棠，今天的公开课你找给他讲吧。林先生的课，对，我正好去听，跟我一起吧。请问林文月林先生呢？我是复华大学国学院院长，今天林教授的课我带他上。马卡巴洛，安藤君，不用生气。既然是来听课，我们就听听孟院长的课。同学们，请让一下。どきなさい。私は両向だ。はい。同学们，上课。大家请坐下。这个字，我想大家都应该认得。怎么读？对，这是我们汉语的读法。日语也有这个字，他们读作“你七”或者是“嘿”，但无论怎么读，它的意思并没有改变。日代表太阳。同学们，日本是一个崇尚太阳的国度，它在中国的东方。较之于中国，日本人可以更早的看到太阳的升起。我今天要给大家讲的是，它是如何从我们古老的象形文字甲骨文演变到今天的。大家看好了，这是行书日，草书日，楷书隶书，小篆，最后两个是金文和甲骨文。这是金文的日，最后一个这是甲骨文的日。同学们，如果有一趟时光列车，沿着历史回溯向前，当这趟列车停在安阳小屯这一站的时候，大家就会发现，你们今天所写的所有的汉字都起源于此，因为这是中国甲骨文的发源地，其中也包括了我刚才讲的这个“日”字。同学们，下面我要给大家画一幅图。
这是南宋的地图，请注意看这里，如今的广东省。此处唤作崖山。此处长江下游南岸的城市唤作江阴。今天为什么要跟你们讲这些？我想告诉你们，地理即是历史，历史即是文字啊。倘若要用最简短的中国文字来记录一个人的生平，我会如此写：陆秀夫生于盐城，葬于崖山，10万江阴父老。生于江阴，葬于江阴。那么好，我现在问在座的诸位一个问题：你们生于何地？你们将葬于何处？中文是世界上最美的文字。它充满了温度，它代表了象形的含义，它有着深奥的内涵。最重要的是，中国的文字是这个世界上连绵了3000多年而从未中断过的文字。也许你们会问，这个重要吗？孟海棠，你曾经就问过同样的问题，对吗？是的，李先生。我今天再回答一次，当然重要。如果你读不懂400年以前至100、200年以前的文字，曹方婷，你就不会因为读《红楼梦》而被老师罚站。何定军，你最喜欢的《西游记》就不用读了，因为你读不懂。如果你读不懂1000多年前的文字呢？滕王阁序，中文系的同学就不用再背诵了，因为初唐的气象万千，盛唐的波澜壮阔，你们是懂不了的。再说到2000年以前的文字，2000年前的文字如果读不懂，历史系的同学实际可以一把火烧掉。为什么？因为荆轲刺秦，因为秦时明月，因为背水一战，因为破釜沉舟，因为卧薪尝胆，你们铁定懂不了啊！这样是一件多么遗憾的事情。我们脚下的土地，李白来过，霍去病所去之地，我们也可以到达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的文化，我们的文字从没有间断过，所以你们可以读书，你们可以看到大漠孤烟，你们可以看到江南春雨，你们可以听到文人风骨、英雄复见。今天你们还可以懂得什么叫衣冠不绝，华夏不灭。我想再教大家2个汉字。这2个字，你们懂吗？你们不懂，但是我不怪你们，因为这是甲骨文，我们最早的象形文字。列列旌旗下护卫的中央一片土地，还有兵戈护卫之下头戴王冠的一个人，他到底是什么字？
我现在用现代文字的方式再写一遍。看懂了吗？对，这2个字是中国，这是我们的故土，这是我们的祖国。刚才我向大家提了一个问题，我是先生，我应该先作答。我凌问岳，生于兰陵，葬于中国，我不惧死。安藤进，我孟海棠，生于北平，葬于中国，我不惧死。我陈代荣，生于天津，葬于中国，我不惧死。我杨开元，生于长沙，葬于中国，我不惧死。我黄敦瑜，生于铁岭，葬于中国，我不惧死。我何鼎钧，生于保定，葬于中国，我不惧死。什么嘞？什么啦？与他们无关。我可以跟你走。这清河防护就是个空壳了，这飞机和飞行员全部都调离了，连守卫部队也都调去南苑了。这儿现在就剩你和我。慌什么？这上面不是说了吗？等一下飞机加满油，晚上8点45有中央航校的人来接收这架飞机。你们什么人？我们是中央航校的，奉命再检查一下栋梁寺的机况。你们先撤吧，这里交给我们。什么？军令提前了？你们谁是接收飞机的飞行员？哎，我们怎么不知道这事儿啊？抓紧撬开底舱，赶紧进货。是。快点，快点！里边！干嘛呢？找着没有？报告，徐科长，道路上有车往这边开，可能是接收飞机的飞行员。什么？这么快就来了？陈贵，带着箱子赶紧走，快点！快走！快点，快上车，快！徐科长，这些货怎么处理？陆副处长让送同茂古玩店，后天早晨正阳门出大货，快走！好。李先生。
孟秘书长，请进一步说话。冈山先生，你们无权随便抓人啊！林文月教授是我们复华的教授，中国著名的学者，请你们马上把他放了，要不然，明天全世界的报纸都会报道你们日本军人如何破坏我们中国学者的。孟秘书长，明天恐怕会有更加震惊世界的新闻。这里的事，恐怕只有你我能协商解决了。我相信，孟先生一定是识时务的人。你什么意思啊？你到底要干什么呀？是这样，有一张珍贵的刻字龟甲武丁甲，是贵校金之烈金先生曾经承诺赠送给我，带回日本保管的。但我一直没有得到机会来中国。如今我来了，却听说他突然死掉了。孟秘书长，很明显，这是个阴谋，一定是有人偷走了甲片。您和林先生是故交，是彼此最重要的人。我相信你一定能想起武丁甲在哪儿。孟先生，我跟那些粗人不一样，我希望您提醒林先生，将此物交给我。可这甲片根本就不在林先生那儿啊！哦，看来孟先生比我想象中更了解武丁甲的下落了。不在林文月那里，那孟先生一定知道甲片在哪里。我哪知道啊？以前根本就不知道有此物存在呀！孟先生，我不是一个有耐心的人。这样吧，林文月我先带走，我会跟他好好交流。我给你1天时间，您好好回忆一下。1天之内，你若是能把甲片归还于我，我就出面请大日本皇军放了林先生。我说到做到。冈山先生，这么珍贵的东西，我1天之内如何能找得到啊？你这是难为人啊！哎呀，这北平的监狱现在有日本驻屯宪兵队接手，安藤队长是军人手中心黑呢。长，请你们把林文月先生放出来，我们俩一起找，这样可能找得快点。孟先生，你现在已经没有讲条件的筹码了。后天日出时正阳门下见，晚了，恐怕您就再也见不着林先生。哦，对了，孟先生，我再奉送你一句忠告，我希望孟先生是个讲信用的人，一定会把真正的武丁甲交给我，对吗？再见。哎，父亲啊。风雨起，它荆棘，小正义正朝夕，儿女情，泪别离，问归期，无尽期。新年一场热血，生与死魂一缕，赤诚雨的花开满地。你看那铁汉刚强怒举，出生必地追杀。这山河是半曾平静一生，阑珊回眸，练就中寸心。
心点一腔热血，生于死，魂一缕，赤诚雨的花开满地。你看那铁汉刚强怒举，书生笔力追求，不舍山河失败曾平静一生，阑珊回眸眼周周。